糖尿病是一种慢性代谢性疾病，很多患者不会感受到明显的症状，如果放任不管，会引发许多的并发症。糖尿病初期通常没有症状，有近三分之一的患者不知道自己已经罹患糖尿病，因此必须做定期健康检查，才能早期发现，早期治疗。糖尿病一般有分第一型、第二型啊，就是说依赖胰岛素的，就是说这个像妈妈有糖尿病，那胎儿生出来哦就有糖，一定有糖尿病，那个就是一定要靠胰岛素生出来。啊，有些是后天性的，就是非胰岛素的那个依赖性的糖尿病。啊，一般那个是，反正你糖尿病都是要第一个饮食控制嘛，哦，还有运动，使那个我们的，因为葡萄糖它会我们的那个热量都是从葡萄糖来代谢，那你葡萄糖你产生热量，葡萄糖血糖就会降低啊，这样也比较好控制。啊，最主要这个是也是代谢问题，所以跟你吃的东西。哦，有些含糖量或者淀粉量比较高的都是要去控制啊，最重要就是也是遵照医师的指示，还有其他就是饮食控制、运动，这要靠你自己哦啊，因为糖尿病一般是不容易断根的，外面的一些什么保健食品说可以断根什么，那个就是你的胰脏的内分泌那个胰岛素分泌不足，才没有办法把它降下来啊。胰岛素是属于内分泌的，除非说你药物引起哦，或者是说那个加值性的，不然糖尿病的话是用控制，没有办法断根治疗。糖尿病的并发症多半是因为血糖控制不佳引起的，所以糖尿病患者最重要的是要遵从医师的指示服药或施打胰岛素，加上维持良好的生活习惯，多运动，不烟不酒，清淡均衡饮食，血糖才能够获得有效控制。时方新闻记者赖月荣台北采访报道。